性侵害安全教育手抄报怎么画？我们可以先写出我们的标题，我们可以画不同颜色的笔，然后我们给它画上边框。然后我们给它画上文本框，我们来画上文本条，我们给它涂上线条的颜色。我们选择红色，给它的线条涂上颜色。像这样，我们的性侵害安全教育手抄报就完成了。